正三角形。好，他说它的内切圆的半径，好，这个 i 珠好了，这边给它一点珠点 ，i 珠会等于1。好，最后他问你这三角形的面积是多少？好了，我们记住，以后看到只要它是一个正三角形，我们知道正三角形的三星会在同一个位置上，比如说三星会合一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题目要怎么求呢？来，非常的简单。他现在说它是内心，对不对？内切的圆心嘛，内心，所以你把它看成重心来看，好不好？我说正三角形算线段，最快就把它看成重心。好，所以既然是重心的话，重心求线段，麻烦同学来，我就把它写上去。重心求线段就是2:1。好，就是2:1，对吗？好，所以 i 珠是1，对吧？什么叫2:1？重心到顶点距离是重心到对边中点距离的2倍，所以这个 ai 就是2。有没有问题？好，那你会发现正三角形有给你高了，高是3。那我们知道边长怎么求？好，正三角形的高的公式就是2分之根号3a， 对不对？所以现在2分之根号3，我们让边长是 a， 好不好 ？a， 然后整个会等于多少？等于这整段是3，对吧？所以你的 a 是多少 ？a 就是根号3分之，好，乘的移过去变除的，所以变根号3分之6，对吧？好，所以上下动乘以根号3会变多少？上下动乘以根号3变成2根号3，好，这你要会，对吧？好，那我们边长你会求面积，面积非常简单，正三角形ABC 的面积，好，带公式会等于4分之根号3，来 a 平方就是2根号3的括号平方，没问题。好，那这边直接算来，2根号3的平方是多少？是2的平方4乘以3是12，12乘上4分之根号3就是3根号3，轻轻松松就是这一答案，没问题吧？好，就是这样。